你可能以为每天走10000步这件事情是某一位心脏权威千锤百炼之后的旷世建议，但是你有没有听过有人不只是走路，他甚至还跑马拉松呢？这可不是比走路更健康吗？但是呢，照样猝死，而且是死在马拉松场上。其实这背后的故事跟你想的不太一样。今天要跟各位讲讲心脏最喜欢的5种运动，以及美国心脏协会是如何预防运动可能引起的并发症。第一个我们要思考的问题是，10000步这个传说是怎么来的？其实最早是出现在1960年代的时候，日本他们举办东京奥运，当时呢 Yamaha Clock and Instrument Company 推出了世界第一台可以穿戴设计的计步器，来自日本 Mambo 万步这2个字，听起来又吉祥又朗朗上口。而在台湾呢，在2002年国民健康局也开始推广所谓的每日10000步健康有保固这样的活动。那代言人还是当年很有名的纪政女士。由于呢她从走路当中重拾健康，她就致力于推广这个简单而且有益的活动。但注意，这个数字呢并不是来自于医学研究，不是心脏科权威认证过，更不是哈佛、牛津、史丹佛这样的医学院他们联名背书的，它纯粹是行销。但这样的数字呢却有一种神奇的魅力，刚刚好，够努力又不至于太难达成，还能够让人呢觉得自己很健康、很有交代、很有毅力。所以你我都是乖乖的带着手环、手机在累积步数。接下来第二个问题是呢，运动一定有益心脏吗？我们都认为快走的好处是多到数不清，可以改善心血管健康，可以增强你的心脏还有你的肺部的功能，可以降血压，可以让你的血液循环更好，减少中风和第2型糖尿病的一个危险，而且也有益于你的骨质密度和肌力，所以让你不那么焦虑，又可以帮助睡眠，增强免疫力。但是美国心脏科协会有一个运动悖论，也就是说呢，在某些情况之下，运动反而呢会有心脏病的风险。在2007年的时候，美国心脏科协会就正式发表了声明，它明确的指出，剧烈活动会暂时的增加运动期间心脏骤停以及急性心肌梗塞的风险，特别是对于那些不常运动、久坐、过度疲劳和过度训练的人，或者是说呢，他们有没有被诊断出来的潜在心脏病，对这些人特别的危险。久坐不动的危机大家都知道。那至于过劳和过度训练是怎么回事呢？就像在2019年的时候，明星高以翔先生，他参加大陆的实境秀节目，他整整录制了17个小时，结果最后呢就死在现场，猝死症。所以过度训练会造成你的心血管的压力过大，心跳上升，血压升高，可能心律不整就被诱发出来了。那潜在性心脏病有哪些呢？老年人最常见的潜在性心脏病就是我们所谓的冠状动脉狭心症。那么年轻人常见的潜在心脏疾病呢是心肌炎，像有一些新冠肺炎之后的年轻人，他们就是呢引发了心肌炎，造成心脏衰竭，以至于他心脏的射出量呢只剩下30到40%。那当然还有一些是遗传性的心律不整或者是说2间半脱垂，这些瓣膜脱垂，这些也算是潜在性的心脏病。如果你有这些心脏病的家族史，或是家里有这样的猝死症的亲人，那你就是要特别小心。那第3个问题我们要思考的是呢，到底你是走健康步还是你是走失落步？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每天走10000步是不是真的有益于健康？我们先要来算一下，假使呢你走路的速度是每分钟100步左右好了，这已经算快了，1分钟走100步。那么呢你要得走100分钟，也就是超过1个半小时，这样子你才会有10000步。如果你走路比较慢的话，你可能要走到2个小时以上。所以呢，这一天10000步到底是怎么样累积出来的？是真的你认真去散步累积出来的，还是你上下班的时候慌慌张张的赶公车赶捷运，或者是呢你公司开会的时候来来回回的在会议室跑，或是你每天就是揪着你的心揪着你的胃跑上跑下跑楼梯赶时间一样。这样手机也是帮你把它记进去，你这个紧张快节奏的一个生活步调忙东忙西凑一天有可能你也凑出10000步。那么恭喜你，这些通通是属于无效步，因为你这是分心步还有焦虑步。可能呢你走得越快走得越多，你反而没有降血压，而是血压越高。研究指出只有那种有节奏的
有意识的连续20分钟以上的中等速度的运动，才是真正的对你的心脏有帮助。而这种断断续续的、忽快忽慢的、心浮气躁的，还不如你好好坐下来喝一口茶。所以与其担心你到底有没有走到1万步，你不如先问问自己，你有没有走对品质的路。第4个要思考的问题是呢，心脏最喜欢什么样的运动？心跳的节奏啊，是我们这个心脏跳动的快慢和规律，它呢会直接的反映你心脏的功能，所以心跳的节奏非常的重要。那心脏喜欢什么样的运动呢？答案就是呢，规律、有氧、节奏稳定，让你微微的喘，可是还能够讲话的这种运动，我们叫做中等强度运动 The Moderate Intensity Exercise。 心脏最喜欢5种运动，有意识的快走、是慢跑、游泳、有氧舞蹈以及骑脚踏车。这种运动它有3个黄金原则。第一个，运动至少20分钟。第二个，每一周至少累积150分钟。第3个，强度要达到微喘，有点流汗，但是还能够说话，不会破音。如果你是要用高强度的运动，当然也 OK， 可是呢，你必须要是间歇性的高强度，也就是呢，爆冲刺，然后呢缓下来，让心跳平稳，然后再冲刺，然后呢再缓下来，让心跳平稳，并不是一昧的从头到尾都高强度，你必须要轮替这样的做。那第5个我们要思考的问题是，走得越多越好吗？有的人觉得呢，1万步都还不够，最好一天挑战2、3万步。拜托，这个不是游戏越多越好，因为你的身体是一个生命体，你不是一个数学公式。在 University of Massachusetts Amherst 流行病学家呢 Amanda Palach 他们发表在 JAMA 就是美国医学会期刊的一个网络公开版上面，我们叫做 JAMA Network Open。这个研究是基于美国2000多名的中年人他们的数据下去分析的。每天走7000步啊，可以帮助你把早死的风险啊降低5成到7成。那同样这个团队他们又进行了一个更全面的分析，他们汇集了来自4大洲15个研究的数据，然后这次呢是发表在 Lancet 柳叶刀世界前几名的期刊上面。他这里呢就针对不同的年龄层，他们提出了所谓的甜蜜点步数。比如说呢，我们刚刚讲60岁以上的人啊，这个步数就是7000、8000步。如果再年轻一点的话呢，步数再稍微增高一点。但是呢，并没有研究可以证明说超过8000步甚至到1万步的话呢，会使你呢活得更久。就是讲到8000步可以让你的死亡风险降到最低。特别是对于中高龄的人来讲，如果你过度的强迫自己走太多步，反而可能容易造成一些问题，比如说你的膝盖磨损啊，比如说你的心脏太喘啊，那可能呢你更睡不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在腹部脂肪消不了这一集里面这个连结我们会在这个荧幕的各位的右上角这里，你们可以点一下就会直接跳转到这个影片。这里也有说到呢，当你在运动的时候，你的交感神经练得很兴奋，可是你如果没有同时训练到你的副交感神经，就算你是运动达人，你也不见得就不会失眠因为你的自律神经有交感跟副交感，你没有两边同时平衡。所以你与其追求这个数字的成就感，哇，1万步、2万步，你不如倾听自己的声音。第6个问题要跟各位分享的是呢，除了要动之外，心脏其实还需要什么？这里呢是一个大反转，很多人以为啊护心就是要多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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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实心脏还需要另外一个事情，就是要好好的休息。为什么呢？因为心脏从你出生开始，它一天24小时，它从来没有休息过，几乎呢最努力的小员工了。当我们过度焦虑、压力过大、很紧张的时候，你的自律神经的交感神经呢就被强化了，然后你的心跳就加快，血压就上升。这样的状态如果长期的维持你心脏就是被迫过度加班呢，而且没有年终奖金，总有一天它会罢工的。所以其实除了动，我们还要呢建议你做以下几件事情，就是呢每天呢花个10分钟做一下腹式呼吸这个可以让你的自律神经平缓下来。另外呢，每一周可以花一点时间，可能上一堂瑜伽课，或是呢在家里自行有3次的冥想。像我们的康贝疾患中心，我在训练的时候呢，除了重训、红绳、有氧运动、心肺运动之外，我都会给他们加入瑜伽或者是皮拉提斯这种恢复式的运动。睡前的时候再练一下伸展放松，听一点古典乐，或是听一点大自然的音乐，让你的心呢可以渐渐的静下来。
记住，护心不是就是喘它、操它，你也要少动怒，多笑。第7个问题跟各位分享的是，真正能够护心的走路方式到底是什么样子？来，我们不是就批评，我们也提供你具体的策略哦。正确的护心走法建议是这样的：你的频率呢，大概呢1周呢5次以上。那你的时间呢，可以每次大概30分钟。走路的速度呢，大概就是可以1分钟100到120步，就大概1秒1步，1秒2步哈。那你可以呢，要有一点微喘姿势，要保持抬头挺胸，肩膀自然放松，手自然的摆动。那你的心态这个非常重要，这个时候就来到了，请你要专注，不要分心，你要把这个走路当作是你跟自己对话的时间。那第8个问题是呢，如何走向你喜欢的生活？你以为每天都是你在走，其实呢，很多时候是你每天被生活拖着走。护心的关键其实不是几千步几千步那个数字，而是你每天走的路是不是你想走的路。当你带着喜悦、自在、感谢的心来走路，无论是去上班、买菜、遛狗还是约会，你的每一步都对心脏有益，因为你是在喜悦的频率里面。当你感到幸福，你的交感神经就会被打开，心跳就会被稳定，血压就会下降，然后启动更好的修复方式。因为我们不是机器人，我们不是为了每天固定要满足那个数字才来走路，而是呢，你能够走向你喜欢的人生。所以请记住，走路啊，不是一定要走1万步才健康，是走得开心有品质才健康。你的每一步都不要忘了带着你自己。如果你是一边滑手机一边在赶路，这个是没有品质的，也不会真的照顾到你。我是王丽慧，下次再跟各位聊聊我们身体里的小剧场。